哦，顶风作案了，兄弟们！啊，这两天那个风太大了，这都不止3级吧？那天气预报上面说的是3级的北风啊，这哪里才3级啊？这竹林吹成这个样子，你看。呜！我今天打算去那个，本来是去那个竹林里面那个水潭那里玩的，但是看这个风，感觉好像罩不住啊，这个有点凶啊。这外面那个水退的好浅呐，都不知道里面那个潭还有没有水，还有没有鱼哦。哎，这里好久都没来了，好像几个月了哦。这里好暗啊，今天穿一双水鞋啊，减重前行。这里面有点危险，穿水鞋要好一点点。我以前那个路，我走了2次，还有这个草场这么高。现在情况是这样子的，这个水潭呢现在全部见底了，然后只剩这个中间有一条沟啊，还可以看不到底。然后这里面有一个夹缝啊，这里也看不到底。然后我打算来都来了，就在这里玩一下。如果有鱼的话，它这些石头缝是很长的吧？但是我只能走到那个位置去钓。然后我没有这么长的杆子啊，所以说我捡了一根这种28钓的啊，标准28钓，大概1.5米长。1斤以内的鱼啊，应该都没问题。哎，下去搞。这个位置爽啊，然后太阳晒不到啊，风也吹不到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鱼啊。不过它那个马口好多啊，我看了一下，大概测一下水深，看有多少。喂，操，到不到底呀？我这个要钓干尖了，这里怕有1.7、1.8米这个水，这么深的吗？这里？那应该只要能沉到底，应该有鱼钓了。搞点9米，搞点9米，哎，就打在面前就可以了。哎，这里再打一点。咱们开个撮饵就 OK 了，以免沉不下去。我甚至都怀疑，这个应该是不是也沉不下去啊？加半个这个，可以稍微防一点点小鱼，加多一点的小鱼就没那么闹。老板，给我沉下去，谢谢，给我沉下去。头1、2根应该还是可以勉强沉得下去。来，哇，切线了！我靠！哇，这什么？哇，这个什么？我0.6的线直接正过切了。别急，先把这个抄网搞起来先，给个尊重啊！毕竟上了这么深的水。啊啊！什么鬼？哇，这什么？太灵了！哎，别蹦！哇，太灵！哇，战斗机啊，兄弟们，这就是你们所说的水中战斗机，这个是真资格的战斗机啊！它只是还没有成年而已，成年了啊！成年了，这个家伙不得了。差点跑了。这家伙要是有个1斤的话，我这杆子都要断，猛的要命。这个，来，哎呦，这什么？哇，这个罗非可以哦！我丢，还好我开超网了，我去。哇，这里的罗非肯定很好吃，不要爆干了我丢啊！哇，这个罗非啊，兄弟，好瘦啊，这里的罗非，哎呀。什么东西解渴了？哇！不是，我说我刚才那个线是怎么断的？我中途又断了一根线，还有这种极品啊！我靠！
还挺肥。哎，你怎么不生气呢？你怎么不生气呢？鼓起来先。这里的河豚不鼓，这里的怎么会来河豚呢？我想知道这里怎么会有河豚呢？不会有人养吧？这里有人养这玩意儿吧？这放下来。哎，你怎么不生气呢？你不生气，我怎么刷鞋呢？这种怎么刷？你说这种怎么刷？他还是不争气，算了，你先在这里面老老实实给我待着，待会儿下去又咬我的线，我要发火了。来，哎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还是罗非吗？哦，这么多罗非啊！哇，这罗非还都不小啊，还行。今天中午反正是有着落了。你看这个罗非啊，瘦的是什么样子了吧？皮毛但是特别的漂亮。它这个越大的罗非吃口就越轻。我感觉我今天要在这里搞一条很大的罗非，应该。来，哎，别跑，什么东西啊？哎，又是罗非哦，条条罗非啊！糟了，我掉的有点崩溃了吧，兄弟们！这罗非竟然还挺大的。哎，进去吧。哎，鲫鱼来了。哎，这里有鲫鱼啊，嘿嘿，小奶鲫啊，这里的鲫太瘦了，哎，有小的就会有大的啦。哎呦，我的脚好麻呀，这样坐着。哎，哇，又是这个东西啊，这么多吗？这里。好漂亮的这个鱼哦，你看红色，看到没有？血红的，哇塞！我操！哦，吓死我了！我靠！哎呦，哇，他从我旁边滑下去，我靠，从这里过去的。啊，走了，不敢掉了，好吓人啊！我靠，我刚才把那个东西拿过来，刚好看到怎么会有一个东西从这里绿油油的，我都不知道它是不是从上面滚下来的，还是从这里爬过来的呀？这个玩意儿碰到不是开玩笑的，所以说你们在外面钓鱼啊，一定要小心啊！它这个是绿色的，你们也懂是什么东西，它跟这种草是一模一样的颜色，而且我这上面有很多那个绿色的草，我都怀疑它是从上面掉下来的，还好没掉到我脖子上啊！我去，这个杆子留给有缘人吧，看有没有胆子大的钓友往这里跑。哎，来看一下，哇，掉了不少啊，真的。3条小奶鲫里面有啊，乌漆嘛黑的不知道看不看得到。3条小奶鲫，然后2条那个鲮鱼，罗非挺多的，罗非应该有6、7条那个罗非。我把这个罗非带回去吃就行，其他的我都倒回去。溜了，这里不敢再来了，要来都是在外面，在外面那个大潭那里。这就是我穿那个水鞋的好处啊！你看，穿水鞋就没那么虚。哎！哇，这得了啊！我靠，这得了啊，对不对？我操 ！Hello， 各位兄弟，大家早上好啊！现在是凌晨的3点半，不是2点半啊！出来抢钓位了。这里有一条好深的沟啊，
这样要跳过去，要小心一点，待会儿一下子跳着跳着人就没了。现在出来抢钓位都是要这个点出发的，不然就没得抢了。这条河很多人钓，最近这个位置感觉还可以。啊，它这隔壁有一棵这个树啊，我觉得它这里是比较长鱼的，在这里钓的话，一开闸走水就没得玩了。我想钓短竿，今天想钓6.3米的，在这里。之前我钓到特别的草鱼的，就是那个隔壁那个钓位。今天就在这里玩一下吧。才刚天亮，那边都已经来了好几个钓友了，哇！所以说我还是很明智的，天亮就来。刚才我来的时候看到这个水面好多莲蓉炸水呀，哎，气死人了！我今天白天要是空军了，我今天晚上就来搞它莲蓉，保证来抽它。但是这里太走水了，然后白条又多，钓不了白天。搞点窝先。简单搞一点。糟了，我这个粘粉只有一点点大意了，够不够啊？全部搞下去看一下。哎，今天这个饵就不开太多，超又开半包，然后加2盖这个，哎，2盖半。搞这个比搞什么比开钓位都累。哎，来了，还是要你来才行呢。草鱼啊，草鱼，草鱼，草鱼。哇！啊？装了。来，彭总，帮我拍一下。没有那么快就完了哦。不会了，嘿。我来就上鱼了，你看。肯定草鱼的，它这样打晃晃的。第一个那个大弯弓，提起来。这个是阿海那个屌毛给我绑的线，绑的好长啊。好短一点。喂喂喂，别去那里。啊。哇，对。我操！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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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应个毛啊！哎，帮我把那个给我一下，抄吧抄吧。对。我要快速把它抄起来，不然的话要一直穿就麻烦了。这个还没来得及准备呢，我的。抄得了吧？对。哎，抄起来了。哎，你早点来，我早就上鱼了。对，还是要靠你呀，就要我来。20分钟左右。是吧？哎。喏，嘿，就这样了。就这样吗？读一点。钩子挂着了，我没有拆。来。就这样看。OK。OK。快点去搞你的，待会儿位置被抢了。哎，还是鹏哥的运气好啊，他一来我就上了，不过也很快呀，20多分钟左右就来了。我就觉得嘛，他以前我在隔壁湾里面钓的时候呢，他这里有一棵树，就老觉得他这里老看到有这里有那个鱼炸水，他这里是个深浅交接处，往我上次钓的那边就很浅，往这里的话就有6米多。来吧，继续来，有一条就肯定不止一条的，跟钓莲蓉一样。哎，拖下去了，拖不下去就不行了。哇塞！啊，肯定草鱼啊！这样打转转，它不是草鱼什么？
哇，兄弟们，爽啊！哇哇！主要是我这里不好操作，我上面有树，然后右边那里又挂底，不敢，只能操作空间就这么大。起来！啊！听话，乖！哎，差不多啊，也比刚才那条大不了多少。5斤都吃到6斤了，粗！哎，这个肉好多，这个鱼的肉好多。马马虎虎啊，小鱼苗子啊，太难操作了这里。看来我的眼光还是不错啊，这个地方真的藏鱼啊。哎，这个蜻蜓好烦呐、站在我那个漂上，待会儿顶都顶不起来。哎，你看有口了，哎，你看它不展。哇，这得了啊！我靠，这得了啊，对不对？我操！感觉今天要破我那天的记录啊，兄弟们！哇，现在发力了。确实有点累，钓这个。下次来把这个树给它砍了。啊！用。啊！这条最久了，溜的吧？哎！哇，这条，但是这条大多了。这条七八斤了吧？有。这真有7、8斤了吧？大多了。啊！哎呦，臭！哦，还有力哦，溜了10多分钟，这里太难搞了。哎，等我缓一会儿啊，等我。真的不跟我缓呢、鹏哥，哎，都拉到面前了，跑了。哇，哎，哎，现在那个刺口好轻啊，现在顿2下。这个就不大了，这个可能，哦，鲤鱼又丢，浪费表情。啊，小奶鲤啊，小奶鲤1斤多一点。这鲤鱼的劲儿还比草鱼的劲儿要猛一点，感觉。就是那一下，哎，怎么说？哇，又是鲤鱼吧？这个啊，应该又是鲤鱼。我就现在先不猜，这个应该是，我现在不猜它是什么了，应该草鱼了。鲤鱼的话，它冲得很凶的，这个应该是草鱼了。提起来，它等，哇！我操，这后面的钓的就大了，一时半会儿弄不起来的。哎，不要下去，求你了！老老实实的起来，待会儿再放了你们。咚，这么大个抄网，你还想跑？都还没溜翻，这鱼还有很大的力，哇！
哦，看比我手臂长，看到没？要这样比才看得到，比我的手臂长那么多。那，稳住啊，稳住，稳住，别跑，别跑啊！啊，只能投上去，只能投下去了，没办法。我这个户再装2条就根本装不了了，太小了。哇，我的这个线你看，成了这个样子了，好卷。现在我还生了这么多饵料，4头，刚好跑2竿。刚才有一个靓仔，他过来看到我们钓草鱼，他也想钓草鱼，然后我把那个饵料基本上都给他了。钓完了差不多撤了，太热了现在，而且这个水流呢也越来越急。反正今天都破了上次那个记录了。哎呀，手感鱼，手感鱼啊！应该是青鱼啊！我操，青鱼好像是，黑色的。完了，黑色的兄弟们，完了，挂上去了，还没有吧？哎呀，出去也用力啊！我还有个中国用力，卡了呀，跑了，跑了，真的是啊，鹏哥，小的，哇，罗非，这个罗非，我操，这个罗非有多大？我看一下能不能朝到它。啊！兄弟们，给你们看个更过分的。这家伙在我的那个湖那里一直游来游去，我还抄到了。你就说过不过分？哎，这条要不要带回去吃啊？吃了会不会变傻呀？人会不会变蠢啊？入货蟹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应该是6条草鱼，然后2条鲤鱼。这条不算，这条是抄到的，这条大罗非。哇，提得起来吗？刚才朋友说给他带1条回去，然后我带1条小的，其他都放了。反正这个东西我也不喜欢吃。妈，怎么上去？操！